看小视频学大语文。舌头是人或动物嘴里辨别滋味、帮助咀嚼和发音的器官。古文字用伸出舌头的样子来表示蛇。除了舌头以外，蛇还可以表示像舌头一样的东西，如帽蛇、火蛇。舌可以做偏旁，表示与舌头有关的意思，如香甜的甜就是用舌头尝出的味道。舔一口冰淇淋，真好吃。舐犊情深，舐就是老牛舔小牛的毛，来表达他对孩子的疼爱。汉字里还有一些舌，比如活、阔、瓜里的舌并不是舌头，而是由另一个字变化而来的，表示扳机。